大家好，现在美国确诊的新冠肺炎病例已经达到了511例，这是非常惊人的数字。加拿大是62例。现在有乘客爆料，就是那个至尊公主号，他在回家的途中全车人咳嗽，有的就认为这是错放了2500人。彭斯宣布，邮轮检测仅46人，其中19名船员确诊。第一批邮轮乘客2500人已经下船，包括3月4日被发现的死亡患者和才确诊的6人。第二批邮轮乘客3000人在船上，46人检测，21人确诊，19个是船员，2人是游客。剩下的船上所有人都将接受检测。这样的信息足以让整个北加州恐慌，因为邮轮一共有2批乘客，上一批乘客包括死亡患者已经在2月21日下船，他们大部分全部居住在北加州的各个社区。彭斯都说，我们知道这趟邮轮分了2趟，在第一趟中已经有人被感染，而且目前船上是第二批上来的，并形容局面 very difficult。 3月4日，一名新冠肺炎患者在北加州的 Placer County 死亡。在追溯其接触史的时候，发现了下面的故事。2月11日至2月21日，搭乘了旧金山自墨西哥到旧金山的至尊公主号邮轮。2月21日，与他一起下船的有2500人，大部分人居住在北加州地区。2月27日，死亡患者身体不适就医。3月初，医院怀疑是新冠肺炎测试。3月3日，患者确诊。3月4日，患者死亡。直到患者死亡，卫生部门才发现他可能是在邮轮上就已经被感染了。很快，这一追溯被证实，因为之后的3月5日、3月6日，北加州社区陆续出现了6名确诊病患，他们都曾经搭乘了2月11日至2月21日的这趟至尊公主号。其中还有一个老人居住在 Sunnyvale， 他没有做新冠肺炎检测，在昨晚死亡，高度疑似新冠肺炎。与他密切接触者包括 CPR 的警员，共7人现在均已隔离。如果这里老人也是肺炎患者，那么邮轮下船后死在社区的患者已有2名。有乘客爆料，下船时多人咳嗽。卫生官员的反应速度遭到网友的一致差评。目前船上的人会继续不得靠岸，接下来会给每个船上人测试。而上一批已经下船的人也吓得不轻。一位69岁的乘客愤怒地表示，现在下去了2500人，他们可能在南湾，可能在 Sacramento， 不管在哪儿，我想立刻测试，因为我都不知道自己有没有携带病毒。此乘客还说，在他返回 Sacramento 地区的大巴上，很多人在咳嗽，没有任何检测，都放行了。我坐在那里，很多人在咳嗽。这位69岁的老人说，
我觉着这有点不寻常，因为空调还没有开那么久，所以我赶紧捂住了嘴。他们都是我这个年龄段的，50多岁。我当时就感到很奇怪，为什么每个人都在咳嗽？ CDC 还没有全部联系2500名下船的客人。昨天当记者问加州邮轮应急事务处理负责人，这2500名下船者和死亡患者同搭邮轮的人，他们是否通知隔离？加州邮轮应急事务处负责人表示会联系这些下船乘客。而根据北加州各县卫生部门的数据，记者发现 Marin County 和 Sonoma County 均公布了搭乘邮轮的人次。第二批游客无法靠岸，3500人检测仅46人。至尊公主号目前搭乘的是新一批2380名乘客，加上1000多名船员。让人焦虑的是，船上并没有更换船员，而如今19名船员确诊。他们从2月21日到现在密切接触了多少乘客，完全不敢想象。之前钻石公主号曾给日本噩梦，3600人的邮轮700多人确诊，而如今紫尊公主号是不是更可怕？因为已经有2500人在不知情的情况下2月21日就下了船，而现在竟然不知道他们都去了哪儿。这是旧金山湾区一个报道。圣塔克拉拉康体新增了4例，确诊了24例。1个人去过印度，1人密切接触患者，另2人正在溯源。索罗纳康体总确诊3人。Contra Castro County 新增了，我们带大家看一下吧。看一下这个表格就知道确诊有多少人，而且这还是3月6日的数字。现在邮轮下船者又增加确诊人数了，医院急建临时方舱，还有幼儿园老师确诊，警员隔离。旧金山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启动了疫情手机报警系统。湾区是聚集了大量的人口啊，这就是硅谷，这就是高科技最密集的地区。这边是东湾，是Newark、Fremont 和 Unicity 是这边。现在的人们还是过着一种正常的生活，因为这边的人口是比较的多。加州这边有3个比较大的城市，有上百个小的城市。大的城市是旧金山、奥克兰、圣何塞，这3个都是有机场，都有
数以万计的乘客在这里转机飞向世界的各地。所以这个消息，至尊公主号比钻石公主号出现了更可怕的形势，更可怕的局面，让人不无担忧啊！就像这个天空中的乌云笼罩着整个北加州。希望科学家能够早日发明疫苗，让人们从恐慌的氛围中脱离出来，能够健健康康的生活。也祝福生活在地球村的人们互相关爱，互相支持，共克时艰。这是张亚东在美国加州带来的报道，谢谢。